아유, 돼지 새끼야. 뭐하냐, 지금？你知道韩国的欧巴们最怕什么吗？没错，那就是服兵役。韩国宪法和兵役法规定，20岁至28岁的男性公民必须服兵役，最短时间为23个月，最长为28个月。如果拒绝服役，那么将面临3年以下有期徒刑。所以大部分人会在大2的时候选择休学，服完兵役再接着完成学业。服役期间的训练和日常生活都极为艰苦，尤其是吃得很差，每天不是泡菜就是萝卜豆腐。所以韩国士兵很少有胖子，大部分都骨瘦如柴，他们的津贴也少得可怜。刚入伍的2等兵每月为3000元人民币左右，年后升为兵长，津贴能达到5000元。看着挺多，但这个数字远低于韩国的平均月薪。基于这些原因，有不少人选择逃避兵役。他们逃避兵役的方式花样百出，没钱的选择把自己干残，或者大面积纹身，更有甚者宁愿变性也不愿意当兵。有钱人则好办多了，可以伪造残疾证或者病历，可以花钱购买特殊科研成果，还可以通过改变国籍免除兵役。除了服役条件苛刻之外，军中霸凌才是很多年轻人不愿当兵的原因。韩国有着特殊的前辈文化，部队更是等级森严，从而诞生了不少人性扭曲的老兵。他们教训新兵毫不手软，什么打耳光、用脚踹，都是最基本的肉体霸凌，甚至还有性暴力和食物暴力，以及精神虐待等等。而据相关资料显示，韩国每年死去的士兵有60%是被战友枪杀，自己给自己立坟，或者被虐死亡。今天要说的这部韩剧直面展示了韩国军中被诟病已久的霸凌问题。影片的时间背景是2014年，这一年军队里因霸凌导致的伤亡也达到了顶峰。我们的主人公叫做安俊浩，入伍的前一天晚上，他还在送外卖。小男孩对家长撒谎，说俊浩没有找零钱。아니500원이 문제가 아니고 아무리 애라고 그래도. 家长很不满，并向老板投诉了他。老板则想着俊浩第2天就要入伍，本着有便宜不占王八蛋的原则，借此不给他结工资。俊浩也不惯着，马上开走了老板的摩托车。俊浩卖掉了摩托车，把钱汇给了家里，但他只给妹妹发了短信，还特意叮嘱不要让爸爸喝酒。入伍这天，几乎所有人都有家长相送，唯独俊浩只有1个人。妈妈其实也打来了电话，但他并没有接。新兵营的第1个月，教官们各显神通，高强度的训练让新兵们叫苦不已，很多时候甚至连饭都吃不饱，稍有不慎就会遭到重罚。终于熬过了1个月， 175 이상 거수. 자, 너네는 헌병이야. 俊浩被分进了宪兵部队。这里科普一下，韩国宪兵的主要任务不是与敌人作战，其职能是维系军纪，约束其他军人的行为举止，处理军队中的各种刑事案件，类似于军队中的警察。而新兵正式进入部队，也意味着噩梦即将到来。韩国的前辈文化和军中等级制度，让老兵们肆无忌惮，他们可以对新兵拳打脚踢，进行各种体罚，而新兵们没有一个敢还手。打人的叫做黄章秀，是个坏到骨子里的混蛋。他现在的级别是兵长，已经接近退伍时间，所以更加肆意妄为。挨打的叫做曹石峰，现在是1等兵，是个喜欢动漫、性格温吞、老实巴交的人，长期饱受黄章秀的欺辱。欺负完曹石峰，黄章秀又把矛头对准了新兵蛋子安俊浩。某个老兵的洗面奶不见了，黄章秀又体罚了所有新兵。黄章秀让他们把私人物品全部拿出来。俊浩的抽屉里有几封信，都是妈妈寄来的，他一封都没有拆开过。可黄章秀不管这些，当着所有人的面把信念了出来。 엄마가 새로 출근하는 요 5만 원이나 올랐다. 니도 해. 너 거지야? 거지 새끼냐? 그만하시면 안 됩니다. 뭐? 关键时刻，朴范球走了进来，这才化解了一次危机。他是逃兵缉捕组的组长，级别属于中士。 야, 신병. 너 면담 안 오냐? 他找俊浩的目的是做新兵例行面谈。谈话过程中，朴范球问起自己袜子的颜色，俊浩则通过镜子准确地回答出来。这时，朴范球收到一条短信，他的晋升又泡汤了。愤愤不平的他找队长理论。 사장님, 저 진급 관련해서. 아이고 참. 队长表示自己也很无奈，随后带着他一起喝酒泄愤。
而俊浩未接到命令，一直没有离开，老老实实的站在那儿等着朴范球。这一等就到了晚上，办公室来了一个人，戴着眼镜，留着长头发。俊浩认出了他，此人叫做朴星宇，是逃兵缉捕组的成员之一，据说家里有些背景。朴星宇来这找朴范球报道，见他没在，很快就走了。俊浩实在无聊，便拿起桌上的资料查看。这是一个叫做申宇熙的逃兵，因为唱错歌词遭到殴打，逃出军队已经半年了。最近有人在首尔发现了他的踪影。这时朴范球回来了。俊浩在离开前，针对逃兵表达了自己的看法。 신분증도 못 쓰는 거 아닙니까? 他认为逃兵有可能是在酒店当服务生之类的。 야, 이 정신 나간 새끼야. 누가 네 맘대로 보고 짓거리래? 待俊浩走后，朴范球仔细思考了一番，还是认可了他的想法。加上这小子练过拳击，洞察力也不错，并且有着常人无可企及的耐力。 너 DP 할래? 进入缉捕组意味着可以出军营，减少受虐的次数。俊浩想都没想便同意了。 하겠습니다. 그리고 이 새끼야, 담배는 두 손으로 받아 이 새끼야. 他的第一个任务就是和朴星宇一起抓捕申宇熙。 간만에 사제로구나. 申宇熙最近躲在首尔江南区的某个汽车旅馆，朴范球交代他们， 그냥 애만 데려오면 돼. 可能是最近的任务比较少，难得出趟军营。来到首尔后，朴星宇表现得非常兴奋，先是带着俊浩去吃大餐，随后又找了朋友上夜店潇洒，搞得俊浩连看卷宗的时间都没有。朴星宇的朋友都是年轻人，以各式各样的方式逃避了兵役。因为朴星宇的老爸走的是仕途，所以坚决不允许他逃避兵役。这里说个题外话，不仅是平民老百姓，服兵役也是很多韩国 idol 的噩梦。除了部队条件艰苦之外，他们最担心的还是自己的事业。2年时间足以改变一切。那一年的亚洲舞王还不是尼古拉斯赵四，而是郑智薰。他还有一个响当当的名字 Rain， 一个曾经火遍全世界的男人，甚至入选过《时代周刊》全球最具影响力100人。然而2年兵役过后，他就没那么红了。原因在于硬汉形象的他竟然选择了文艺兵，并在服役期间多次休假会见女友。除他之外，还有宋承宪，韩流席卷全球的鼻祖之一。他利用假尿液谎称自己得了肾病，但不久后事情败露，不仅没能逃避兵役，还遭到了民众的唾骂。回到正题，中途俊浩借着醉意给妈妈打了电话，但刚接通就被他挂断。这时一个男人走了过来， 죄송한데 불 좀. 俊浩随手把打火机给了他，还大方地说不用还了。回到包房后，又是一杯接一杯的喝，俊浩很快便醉得不省人事。醒来的时候已是清晨，朴范球已打来多个电话。申宇熙在汽车旅馆里烧炭立坟了，看着申宇熙的家人，听着他们撕心裂肺的哭声，想起自己送出的打火机，俊浩的内心无比自责。而朴星宇害怕担责，伪造了整件事的经过，但朴范球一眼就看出他在撒谎。 니네가 죽인 거야 이 새끼들아. 待朴范球走后，朴星宇交代俊浩一定要保密，随后又恢复了2代形象，言语中对申宇熙的死没有半点悔意。俊浩再也忍不住了，恍惚间，他仿佛看到了自己，下手也是越来越重。或许他真正想揍的人并不是朴星宇，而是他自己。一辆路虎驶入军营。 나 새로운 보좌관 임기 접대야. 문 열어. 就是之前朴范球苦苦追寻的那个职位。林志燮毕业于韩国军事学院，论文凭比朴范球高了不止一个档次，而且善于溜须拍马。队长要求2人和睦相处，但朴范球肯定做不到。 네가 박성 얼굴 아작냈다며. 잘했다. 俊浩因为揍了前辈，正在关禁闭。这段时间，每次都是曹石峰偷偷给他送吃的。林志燮带来一个消息。 박성훈의 아빠 그 구청장 임기 다음 달로 끝나요. 这意味着朴星宇也即将失去庇护，而打了他的俊浩则从中受益，不仅不会遭到严惩，甚至因为缉捕组缺少人手，可以继续留在这里。看到俊浩安全回来，黄章秀的眼睛都要瞪圆了。 너 범구형 빨아줬지? 한 배 줬냐? 黄章秀刚想动手，一名士兵走了进来。进来的士兵叫做韩浩烈，是本片的第2男主，也是缉捕组的小组长。之前在抓逃兵的时候被捅了一刀，刚刚伤愈出院。
这里给大家普及一下韩国的军衔，刚入伍的时候为2等兵，2个月后自动升为1等兵，半年后为上等兵，再过半年就升为兵长，直到兵役结束。浩烈现在是上等兵，在军队已经服役了1年左右，加上他人在缉捕组，黄章秀也不敢轻易招惹他。 왜 아직도 실세놀이하고 계십니까? 일이라 거참 대접 없지 말입니다. 네가 성우 날렸다며. 잘했어. 아주 잘했어. 근데 술 좋아하고 노는 거 좋아하는 새끼가 조장이 됐으니 DP가 돌아가겠니? 新的任务很快就来了，逃兵叫做崔卷木，已经逃出军营2个月。最近有人在仁川的地铁站发现了他，似乎有给自己销户的倾向。在朴范球的招呼下，缉捕组的另一名成员现身。他是电脑小能手兼超级吃货，每次有人出任务，都让他们带一个巨无霸汉堡。 감사한 복귀할 때 빅맥 하나 사오라고. 浩烈虽然看上去吊儿郎当，但却是办实事的人。他用自己的经验告诉俊浩，想要找到逃兵，必须从他身边的人入手，而且还要学会换位思考。如果自己是逃兵的话，会做什么？看得出来，浩烈挺喜欢这个小跟班，尤其是得知俊浩没上过大学之后，他更是感到惺惺相惜。 반갑다. 형도 안 다녀. 이거 놔주시면 안 됩니까? 每个士兵都有一本修养录，和日记的形式差不多。在看过崔卷木的修养录后，二人依次找到里面提到过的人。首先是他的前女友。 저는 걔랑 헤어지고 말고 할 사이도 아니었어요. 겨우 한 달 만났다고. 浩烈仔细讲述了崔卷木对他的思念之情，搞得前女友很是感动。 준목이 전화 오면 연락만 드리면 되는 거죠? 하늘 선배님 진짜 거짓말 잘하십니다. 누가 거짓말이래? 随后二人又找到崔卷木的朋友，但大部分人表示没见过他，只有一个人说 지하철 편의점에서 봤어요. 当时以为他是休假，也没多想。最后要找的人是崔卷木的妈妈，得知儿子有丽粉的倾向，老母亲非常担心，最后又拿出一些钱，希望他们多费心，一定要找到崔卷木。俊浩本不想要，浩烈却一把接了过来。一连过去10几天，崔卷木还是杳无音信。朴范球打来了电话，他了解到了崔卷木在军中受虐的详情了。 준목이가 잘 때 코를 크게 고는데 방도면 씌우고 잠을 안 재웠대. 崔卷木的遭遇让二人愤愤不平，调查的时候更认真了。崔卷木被发现的时间几乎都是深夜，而且都是在地铁站的终点站。浩烈则仔细观察了崔卷木之前使用的社交账号，发现用户名前面的字母都是一样的，后缀则加上了自己的生日。他通过搜索用户名，发现了一个新注册的账号，前面的字母是一样的，后缀的数字正是他前女友的手机尾号。二人决定碰碰运气，便打电话给朴范球，申请对这个账号进行监听。 이거 잘못되면 나 옷 벗고 니는 다 뒤지는 거야. 朴范球马上找到林志燮，申请平民监听令。本以为林志燮会打官腔，没想到他居然非常爽快地答应了，搞得朴范球有些不好意思。实际上，林志燮根本没想着为难属下，他的心思是如何巴结领导。得到监听令后，许习英查出了那个账号的 IP 地址，位于地铁站不远的一个网吧里。缉捕二人组火速前往网吧，却没有找到崔卷木。 누구세요? 죄송합니다. 제가 제 친구 준목이랑 너무 닮아서. 俊浩盯着窗外的地铁站若有所思，仔细回想了最近崔卷木的行踪，突然恍然大悟，崔卷木其实就躲在地铁里，从起始站睡到终点站，又从终点站睡回起始站。因为他在部队遭到虐待，根本得不到睡觉，这是补觉来了。而且他也没想过立坟，是因为太困站着睡着了。找到崔卷木的时候，他依然在睡觉。得知二人是来抓自己的，他也没做任何反抗。 어떻게 됐어? 최준목 체포했습니다. 저희가 다 죽었지 말입니다. 而俊浩则把电话递给了崔卷木，谎称是他前女友打来的。 엄마 미안해. 无论任何时候，妈妈永远都是最关心自己的那个人。俊浩也想起了自己的妈妈，那个遭到无数次家暴都不知反抗的妈妈。曹石峰亲切地为俊浩擦鞋，其实是俊浩抓到逃兵获得休假，希望他能帮自己买一支画笔。俊浩爽快地答应了。 노반 신경은 어떡하니까? 浩烈把俊浩带回了自己家，从家里的布置可以看出，他的家境比较殷实，算得上是一个小富二代。就在二人享受泡面的时候，朴范球的电话又打来了。这次的任务是协助首尔军区的人抓捕逃兵，自己的责任并不大，而且抓捕地点在釜山。二人的心情很放松，全当是旅游了。
首尔军区缉捕组组长叫做金奎，他的助手叫做陈坤，但二人的态度非常傲慢，让浩烈感到不爽。但其实真正不爽的原因，是因为他认识金奎。当年金奎和浩烈在同一部队，浩烈非常喜欢吃巧克力派，就把巧克力派放在储物柜里，准备周五休息后好好享用。没想到被金奎给偷吃了。 어떻게 할 거야? 죽이지 말입니다. 本来只打算走个过场，但浩烈好胜心强，下决心一定要先抓到逃兵，狠狠挫一下金奎的面子。逃兵叫做郑贤敏，此时就躲在老父亲家里玩游戏，借着休假的由头再也没有回去。缉捕二人组很快找上了门。 정현민? 郑贤敏直接翻窗逃跑，在追捕的过程中，浩烈扭到了腰。 119에 전화하세요. 俊浩此时冲了出来。郑贤敏是拳击小能手，而俊浩为了避免父亲家暴，也练过几年。双方很快缠斗在一起，结果一起摔下了楼。得知抓捕行动失败，林志燮非常生气，狠狠批评了朴范球，并让他召回缉捕二人组。朴范球也是鬼火，平白无故挨了顿骂。这时许其英突然说了一个小道消息，郑贤敏所在的部队要上综艺节目，所以必须要在拍摄前抓到他。而林志燮之所以大动肝火，是因为他和郑贤敏所在部队的团长是老相识，为了拍他的马屁，这才让休假的属下参与抓捕。另一边，浩烈再次遭到金奎的羞辱，原来金奎已经认出了他， 초코 파이. 并当着他的面又吃了一个巧克力派。 맛있다. 而朴范球得知真相之后，马上给浩烈打去电话。 정현민이 잡기 전엔 기어들지 말라고. 그건 수방사 새끼들보다 먼저. 可现在是一点头绪也没有，谁也不知道郑贤敏躲在哪儿。浩烈突然有了主意，让许其英监听金奎的电话，这是违规行为。许其英本不同意，但还是架不住美食的诱惑。 빅맥에 베이컨 추가해서 사가겠습니다. 이름 뭐라고? 金奎最近一直在百货商场转悠，缉捕二人组很快来到这里。从导购小姐的口中得知，郑贤敏有一个女朋友叫做英玉。说起和郑贤敏认识的经过，导购小姐有些不好意思，因为是在那种地方认识的。 가게요. 무슨 가게요? 술 마시고. 浩烈对找人轻车熟路，买了各种保健品滋补小哥哥们，很快就打探到了一些消息。郑贤敏果然是做鸭的，英玉经常捧他的场， 이 여자 부근에 현영이 공사 쳤다. 不仅给他买了辆二手车，还替他交了房租。釜山一共有22家牛郎店，抓捕二人组开始挨家寻找，保健品也是一箱一箱的买，但始终没有找到郑贤敏，反而遇到了英玉。 소개를 들으셨겠지만 저희가 그 선수 맞습니다. 为了找到郑贤敏，浩烈只逼着俊浩为任务献身。 안녕하세요. 준이에요. 英玉一眼就相中了害羞的小俊，一直喝到了清晨，又让他陪着自己吃早餐。在聊天的过程中，英玉递给俊浩一张名片，俊浩这才知道为什么英玉会如此有钱。原来他也是身兼数职，坐台赚钱，赚钱找人坐台，完美的闭合，生活就是如此潇洒。第二天，英玉打电话约俊浩见面，让他假装自己的表弟，然后找酒吧老板预支工资。 但老板却拒绝了。 현민이 말밥 주는데 꼬라박으려 그러지. 왜 아직도 정신을 못 차려 얘가? 俊浩听了有些不是滋味，便说自己有钱，强行拉走了英玉。他的计划是这样的：拿出一笔钱借给英玉，只要跟踪他，肯定能找到郑贤敏，而钱是不可能自己出的。浩烈打起了金奎的主意。 300만 땡겨주면 정현민이 잡을 수 있는. 300万韩元很快到手，英玉拿到钱很困惑，他不明白俊浩为什么对自己那么好。 내가 아는 사람이랑 닮았어요. 불쌍한가 봐요 그 여자도. 英玉很快联系了郑贤敏，二人约在海边见面。他想让郑贤敏陪自己吃顿饭，可这个渣男只想要钱。缉捕组很快赶来，经过一番艰难的抓捕，终于把郑贤敏按在了地上。当金奎想拿回自己的钱时，却发现300万韩元变成了优惠券。 내 돈 어디 갔냐? 原来英玉醒了，他看穿了这个渣男的本质，早已把钱掉了包。 在摘下帽子的一瞬间，他成功逃离了自己失败的人生。朴范球并没有把郑贤敏交给首尔军区，而是当成了自己的业绩。林志燮对此非常不满。朴范球终于发作了，
임지섭 대위님。他斥责林志燮为了讨好守防师团长，压榨他们休假中的士兵，将林志燮骂了个狗血淋头。金奎这次可是赔了夫人又折兵，不仅抓捕郑贤敏的功劳没了，就连自己的300万都不知道找谁要。 간다잉. 야이. 한준호 집에서 전화 왔다. 아버님 쓰러지셨다고. 俊浩的爸爸进了医院，原因是喝醉酒和别人打了一架。朴范球放了俊浩的假，让他到医院探望父亲。可这个老头实在讨人厌，一见面就管俊浩要钱。俊浩说没钱，老头就要赶他走。浩烈发来短信，现在有了新任务，自己已经到了俊浩的家。俊浩连忙往家赶，却看到了其乐融融的一幕。浩烈油嘴滑舌，专捡好听的话说，逗得俊浩妈妈非常开心。临走前，浩烈留了时间让俊浩和妈妈道别，这也是本剧中俊浩第一次和妈妈说话。 그리고 엄만 왜 안 도망가? 俊浩想不明白，军人都会逃跑，可妈妈为什么不逃呢？崔眷木的妈妈来部队探望，希望霸凌儿子的人接受审判。 可崔眷木却告诉他，这个国家没有那么公正，那些霸凌者只会被调去其他部队，不会受到任何惩罚。崔眷木的妈妈顿时火冒三丈。林志燮见状，赶紧说好话：“我们绝不会姑息霸凌者，一定要让他们站上军事法庭。”话说得很漂亮。然而没过多久，林志燮就被打了脸。队长请他和朴范球吃饭，朴范球则趁机说了崔眷木的事，希望他能得到公平对待。 没想到队长却大为光火，他正面临着升迁，如果管辖的部队出现霸凌事件，那么自己的军队生涯也到头了。所以他决定压下这件事。就在3人喝酒之际，又一个逃兵出现了。一般来说，之所以会变成逃兵，要么是遭到霸凌，要么是不适应军队的生活。而这个逃兵却很奇怪，缉捕2人组从他的战友口中得知了几个重要信息。逃兵叫许志度，重点大学高材生，休学服役，现在已经当上了兵长，不可能被人欺负，而且还2次被选为模范士兵，和战友的关系也很好。要说有什么缺点的话，就是比较爱钱，就算肩部拉伤也要参加垂降训练，因为每参加1次就能得到不菲的危险津贴。除此之外， 许志度还喜欢和别人打赌，而且从来没输过。缉捕2人组来到许志度的老家，这一片正在拆迁，家里只有一个患老年痴呆的奶奶。看到浩烈后，误把他认成了孙子，拉着他一阵嘘寒问暖。俊浩见状也只能哄奶奶开心，撒谎说许志度在部队获得了嘉奖。刚从家里出来，一伙流氓模样的人出现了，嘴里不干不净地骂着。 俊浩想要动手，却被浩烈拉住。随后2人来到学校，找到了许志度的同学兼好友。从他口中得知，许志度是个学霸，每年都有不少奖学金，但他的钱似乎总是不够花，所以还兼职了多份工作。就在2人要离开的时候，许志度突然打来电话。2人赶紧看向四周，发现许志度就在不远处。 于是连忙追了上去。许志度凭借对学校的熟悉，把2人耍得团团转，最终带着他们去了女生宿舍。朴范球也将2人好一顿批评。 내가 살다 여대생 기숙사에서 민원을 다 받아보네. 回到军营后，霸凌事件又开始了。这一次居然是老好人曹石峰动的手，对着新兵就是一顿拳打脚踢，还让俊浩和他一起打。俊浩不愿动手。 让新兵全部回宿舍。 뭐하냐? 근데 저희도 많이 맞지 않았습니까? 这时黄章秀来了，曹石峰当场就吓得跪在地上。黄章秀先是殴打了2人，又逼着他们殴打新兵，可俊浩始终站着不动。 준호야, 형이 몇 번 하다 말 것 같아? 就在这时，浩烈突然出现了，把俊浩拉进了仓库。 너는 고참이 새끼야! 죄송합니다! 这就是韩国军队的霸凌文化，谁都不能违抗，就算兵痞子浩烈也只能陪着演戏。待黄章秀走后，俊浩告诉浩烈，他悟出了许志度的想法。许志度在奶奶患上老年痴呆后选择入伍，这样就能更好地保护奶奶。谁知突然遇到拆迁队拆迁，所以他才会逃出部队保护奶奶。浩烈突然想起一件事，许志度之所以能在学校找到他们，8成是因为之前见过面。俊浩一下子就明白了。2人再次来到许志度的家，
这小子果然混在拆迁队里，最危险的地方最安全，既能赚到工钱，还可以就近照顾奶奶。 어디다 쓰려고 그렇게 돈을 벌었어요? 할머니 요양병원 보내야 되세요. 回军营前，许志度提出想见奶奶一面，可奶奶再次把浩烈当成了孙子，无奈的许志度只能跪下磕了一个头。浩烈被许志度的孝心所感动，居然打开手铐。 가셔서 꼭 할머니 입원시켜드리고 而对于朴范球的解释就是跟丢了，老朴也没有在意，只是让他们返回军营。许志度的孝心让俊浩想起了自己的妈妈。 여보세요. 엄마, 나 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，又一个逃兵出现了。 무슨 일이십니까? 조석봉이가 탈영한 것 같다. 这里是清源道的一条隧道，据说是朝鲜人挖的，也是曹石峰受辱最多的地方。无论肉体还是精神，都遭到了无数次霸凌。执勤的时候，老兵觉得无聊，便让曹石峰表演一场高射炮，而这一次，曹石峰拒绝了。 그만하십시오. 老兵还以为曹石峰跟以前一样好欺负，但这一次他错了。曹石峰直到打得老兵不能动弹才停手，随后逃出了军营。专抓逃兵的宪兵队出了逃兵，队长非常没面子。 이미 위수지역원부터 수방사까지 대규모 수색으로 전환하시죠. 林志燮认可老朴的想法，但队长却火冒三丈。这么丢人的事，要是被警察知道了，媒体肯定也会知道，到时候自己的老脸往哪儿放？朴范球明白事情的严重性，所以决定亲自出马。他和浩烈一组，俊浩单独一组。俊浩先是去了曹石峰的老家，他曾在补习班里教漫画，学生们把他称为风地老师，得名于印度国父甘地。 因为他人真的很好，俊浩想详细了解曹石峰的资料。老师说，补习班有个云盘，里面有曹石峰的详细履历，但不能让外部人士浏览。就在俊浩要离开的时候，一个女生突然叫住了他。女生叫善雅，在曹石峰的帮助下才考上大学，所以格外感激。得知曹石峰有了麻烦，于是把云盘的账号密码告诉了俊浩。另一边，朴韩二人组 找到曹石峰的好朋友小胖，俩人同时入伍，又都喜欢漫画。不久前，他们休假相约看漫展。临走时，曹石峰撞到了一个人。小胖从来没见过这样的曹石峰。俊浩找到被曹石峰打住院的老兵，向他询问详细经过。一开始，老兵倚老卖老，啥也不说，但架不住俊浩的威胁。时间回到黄章秀退伍那天， 俊浩和浩烈出任务，并没在军营。一群士兵把黄章秀送到了门口。黄章秀还特意对曹石峰说了几句话。 좋은 추억도 족같은 기억도 다 털자. 可那些被虐的经历一直充斥在曹石峰脑海里。眼看黄章秀要走出军营，曹石峰拉住了他。 미안하다고 하십시오. 黄章秀这次没有了往日的威风，乖乖的道了歉。不久，许其英打来电话。 曹石峰的云盘在2个小时前上传了几张漫画，画风十分诡异。俊浩顿时就明白了，曹石峰的目标是黄章秀，他要报军队的霸凌之仇。许其英很快查出曹石峰的位置，目前正在汽车站。俊浩连忙通知了朴范球，自己则先行前往车站。原本首尔军区缉捕组也收到了命令，起初来了20多个人，但突然接到通知说任务取消了。想都不用想， 这肯定是林志燮在捣鬼，大部分人都已经離開車站，只剩下了金奎和成坤。 도와주실 겁니까? 朴范球和浩烈还被堵在路上， 운전 좀 껴들으시라니까 진짜 그거를. 俊浩3人只能先行行动。俊浩率先找到了他，二人很快扭打在一起。曹石峰小时候练过柔道，技术好的一批，甚至在少运会上都取得过名次。但他为人善良，是那种杀人不犯法都下不去手的老好人，所以才会遭到黄章秀的霸凌。车厢内非常拥挤，曹石峰充分发挥了自己的长处，把俊浩好一顿收拾，随后跳窗逃出车外。成坤拦在他的身前，曹石峰奋力一推，悲剧就这样发生了。此时朴范球和浩烈刚刚赶到，继续抓捕曹石峰，整个商场被闹得鸡飞狗跳。曹石峰趁机躲进电影院，浩烈也追了进去，并很快发现了他的身影。曹石峰掏出了一把刀，浩烈瞬间就愣了神，不敢再上前一步，眼睁睁看着曹石峰逃出电影院。之前说过，浩烈曾在追击逃兵时被捅过一刀，打那时起心里便产生了阴影。而另一边，队长接到电话，得知曹石峰逃跑，
而且还重伤了一名士兵，顿时把火发在了林志燮的头上。이거 잘 좀 하지. 왜 그랬어? 这老小子是一点责任也不想担，所幸陈坤抢救及时，没有生命危险。现在警方已经知道了这件事，必然会掀起轩然大波。朴范球决定先带二人回军营，俊浩借口上卫生间，其实他拿到了黄章秀的住址，直奔他家而去。而浩烈不忍心让俊浩单独行动，趁着朴范球打电话之际，偷偷开走了他的车。那么退伍的黄章秀在做什么呢？身无长处的他只能在便利店打工，随時都会遭到店长的臭骂。俊浩先曹石峰来到黄章秀的家， 뭐냐? 도석본 일병이 찾아올 겁니다. 지금 위험해서. 但黄章秀却不以为然，一个胆小鬼有什么好怕的？从黄章秀家出来，俊浩便躲在地下停车场，很快就发现了曹石峰。经过一番追逐，二人再次扭打在一起。可曹石峰已经有了准备，用电击枪击晕了俊浩。在电梯里，曹石峰就掏出了刀，按过门铃后却没有任何动静，门居然是开着的。黄章秀如往常一样对曹石峰又打又骂，可曹石峰却敏锐地发现黄章秀的手在发抖，突然大笑起来。曹石峰划了黄章秀一刀后，便癫狂地跑下楼。此时的曹石峰爽到了极点。此刻，黄章秀又跑来叫嚣，可浩烈的一句话让他回到了现实。 너 전역한 걸 다행으로 알아. 回军营的路上，朴范球一番看似说教的话，却再次激怒了他。 죽인다고 복수가 아니다. 사람이 죽을 때 되면 반성할 것 같냐? 朴范球说：“死人是不会忏悔的，只有杀人的那个人才会后悔。最好的办法应该是 살려두고 책임지게 할 걸. 听闻此话，曹石峰突然变得暴躁。明明犯错的是别人，为什么到头来惩罚的却是自己？混乱中发生了车祸，曹石峰最先醒来，拿走俊浩的钥匙，迅速逃离现场，并马上来到了黄章秀的家。俊浩醒来的时候已经在医院了，朴范球伤得重一些，躺在病床上不能动弹。现在的情况是逃兵曹石峰绑架了平民黄章秀，还偷了一辆车，事情彻底闹大了。警方派出2名刑警，要求军警合作抓捕曹石峰。队长对此十分不满，让警察不要干扰这件事，军队的事情就交给军队来做，只需提供曹石峰的实时位置即可。原来队长早已做好了打算，他调遣了2支特勤队，由自己亲自带队抓捕曹石峰，并下了命令，如果有需要，可以将曹石峰当场击毙。林志燮想要阻止队长，他还有人性，做不出射杀战友的行为，希望队长能给朴范球一些时间，却被队长狠狠打了一巴掌。而这一巴掌也彻底打醒了林志燮，他命令许其英查出曹石峰的位置，并用电话通知了朴范球。 고맙다고 해야 됩니까? 여기서 할 수 있는 건 이 정도입니다. 另一边，曹石峰带着黄章秀来到了那个无数次受辱的隧道。黄章秀再也没有了往日的威风，此时就如同老鼠见了猫，身体不住的颤抖。而曹石峰也不客气，左一拳右一脚，狠狠发泄自己的怒火。这时，黄章秀的手机摔出了口袋，上面显示正在发送求救信号。曹石峰知道位置暴露，带着黄章秀往隧道深处走去。2名警察最先来到隧道入口，虽然队长禁止他们抓人，但2人立功心切，而且完全没把曹石峰放在眼里，觉得他就是一个小屁孩。进入隧道不久，他们就发现了曹石峰，3人很快缠斗在一起。黄章秀则趁机逃往隧道深处，朴范球带着缉捕2人组也赶到了。他决定留在隧道外拦住队长，让俊浩和浩烈进去救人。 석봉이 쏴 죽일 거야 너네! 차에서 내리기만 해 이 새끼들아. 俊浩赶到的时候，警察正在殴打曹石峰，他连忙上前劝阻，可警察已经红了眼，把俊浩也当成了共犯。2人又缠斗在一起，曹石峰趁此机会拿走了警察的手枪，俊浩还想追，却被枪指住了脑袋。 준호야, 제발 그만 따라와. 此时黄章秀已经跑出了隧道，而曹石峰也追了上来。黄章秀是真的怕了，他跪在地上，一把鼻涕一把泪，不断的道歉，不断的求饶。浩烈最先赶到，他想要阻止曹石峰， 것 같은데 가만히 있다가 저딴 새끼는 살리려고. 然而曹石峰已经抱了必死的决心，开枪惊动了浩烈。
枪声惊动了隧道另一头的人，朴范球再也拦不住队长，眼睁睁看着他带人进入隧道。浩烈见曹石峰没有继续开枪，便接着劝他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，只要我们去改变就好。可曹石峰早已对社会失去了信心。这几句话似乎唤醒了曹石峰最初的善良，他突然很自责，突然很想见一见善雅。眼看曹石峰就要被说动，队长在这个关键时刻带人赶到，曹石峰再次惊慌失措，陷入绝望。最终他选择了自己给自己立分，他要用自己的实际行动来引起高层对霸凌的重视。不久后的一天，俊浩来看已故的申雨熙，他的姐姐也在这里。得知俊浩的身份后，质问他。影片的最后，曹石峰的朋友小胖决定为他做一件有意义的事情。虽然影片讲的是军队霸凌，但它表现出来的却是整个社会，顾客对服务者，前辈对后辈，上级对下级，父亲对儿子，被爱的人对付出爱的人，几乎都存在霸凌现象。似乎只有这样才能维持自己想要的秩序。一个社会的内核如果变得只是为了固化秩序，那么暴力和排挤迟早会成为这个社会的合法手段，与真正的文明社会只会渐行渐远。所以申雨熙姐姐的那句“你们为什么袖手旁观”，并不是对某个人或者某件事的发问，而是对整个社会的质问。